各位評判好，我個名叫曾慧津，比賽編號 U309。海戀廖書蘭。我係大海的孩子，總喜歡與浪追逐，對沙嬉戲，年輕的笑語灑滿在金光閃爍的岸堤，波濤翻湧的浪尖。愛大海的孩子，以青春迎向朝陽，把歡樂融入雲端，讓夢想化作彩虹。愛大海的孩子，應勇敢面對波譎雲詭的氣象，起伏無常的風浪，堅持樂觀進取的航道，駛向一片廣闊蔚藍的海天。